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是我女儿咳嗽。哦，现在我看到那个张姐呢，在一个小船上，就是江海潮生里边差不多大的小船上，但那个浪颠簸的很大。当然我们在电视当中看没见过那么大的浪啊，就相当于现在这个船放到那个浙江海边上差不多，就是晃得很厉害呀，晃得很厉害，晃得很厉害，就那个是颠簸的很厉害啊，颠簸的很厉害，上下颠簸的很厉害。把往下颠的时候啊，就吸了一口冷气啊，往下颠的时候就吸一口冷气啊，像滑下去的时候就吸了一口冷气啊，反正呢没往下的时候就吸一口冷气啊，没往下颠一下子就吸一口冷气啊，原来不是在高空天上嘛，现在在小船上，在小船上呢感受那个浙江海边。那个浪怎么样？原来那个启东海边是他知道的，然后那个感觉那个浙江海边比启东海边的浪还要大，他说好好的，要把那一带要保护起来，然后说第一我们把那个海岸守住啊，他就一起把把这个海岸守住，把那海岸守住的时候。原来刚才很颠簸的那个，拼命往下颠簸的那个，就平静下来了，平静下来了。没往下颠簸一下就生起一口冷气，没往下颠簸一下就生起一口冷气啊！现在说我们三个人一起把那个海岸上第一座啊，然后就平静了啊，平静了一个，船平静了一个，呼吸也平静了啊，不吸冷气了。好哦。好，先这样啊。